来。而且这个饼哈，你想让它出来，它可以出来；不想让它出来，它一点都不带出来的啊。好，这个是可以调的，要相信机器哈，机器改变生活啊。来，给你们看一下没卷的哈，没卷的，是不是都是熟的？好，每个上面都有泡泡，有泡泡做出来的饼才会筋道、抠弹不粘牙啊。其实手擀饼皮没有咱们机器的好吃哈，你别看它手擀饼皮比较还累还麻烦。但是它真没有机器的好吃，它烙不了这么薄的啊，擀不了这么薄。我们这个饼皮是薄薄筋道、抠抠弹弹的口感啊，有很多老顾客来买我们家的饼皮，我们都不卖的啊。加秘制里脊，欢迎大家走进小林的直播间。小林在浙江宁波，老家是山东泰安的啊。要香菜，不要中辣。要香菜，不要葱。好，13。来，秘制里脊卷饼，秘制里脊是不是特别的有食欲？都是我们自己做的哈。来，想吃的可以扣波1。秘制里脊卷饼哈。剩下2种学习方法。好，咱们家有2种学习方法。第一种可以来我们店里哈，把我的店当成自己的店，而且到店里的话都是包吃包住哈，包教包会的。来，第二个，慢走，趁热吃，老板。菠菜了。好。如果说距离远的不方便过来的哥哥姐姐，也可以在手机上学哈，手机上学啊，也都是包教包会的啊。火龙果和的面，来，绿色的面今天都快没了。我们很多老顾客都是3个3个的买绿色啊，这一看买3个的都是我们的老顾客啊。来一张给你们看一下，很烫啊，能不能看到菜叶子，家人们？是不是看到绿色的菜叶子？上下饼盘400度的高温，你说这个饼，啊，它能不熟吗？都是熟的啊，不要有这个担心哈。这个是烤肉，这个来，这个烤鸭，对，烤鸭带骨的，不带骨的，带骨咋吃呀？一边吃一边吐。来，川香鸡柳，都是去好骨头的。川香鸡柳，是招牌卤肉、纯瘦肉。然后呢？藕条。藕条。微辣葱香菜都吃。微辣葱花香菜都吃。好嘞，这个莲藕特别好吃啊！我们很多老粉儿哈，还有老顾客都会让我们多来点，葱花香菜都吃哈。来，这个是8米。来，13。我们做的大众口味藕就是脆的哈，酸甜口味的。如果说你们当地喜欢吃辣椒的，你们可以把藕做成麻辣的或者是香辣的都行的啊。对，牛肉都是自己卤的，用牛腱的肉卤的，有筋有肉的。来，来绿色。加的东西不一样，价格。好，加的东西不一样，价格也不一样哈。喜欢吃啥就加啥啊。手机上能学的啊。手机上可以学的啊，手机上学也都是包教包会的啊。嘿，嚯，好，不管是线上还是线下啊，都是包教包会的啊。别的没有了。来，5秒钟就是一张又大又圆、又薄又筋道的饼哈。啊，这是呀。也就是说这3个，这3个，鸡素菜都吃的哈。都要，切量多来点。切量多来点啊。好。这3个，啊，这在那边。这边哪3个？辣条是吧？这3个。辣条，这3个。卤肉、烤肉、烤鸭。好，招牌卤肉、烤肉。下面那是什么？晚上那个里脊肉。对。烤鸭。晚上好，家人们。这个是卤肉。餐车的话会教咱们怎么去改装，然后好，到时候餐车我会教你们怎么去改装设计，啊，菜品怎么去加热，都会教大家。鸡柳。对，鸡柳有香醋鸡柳。好，也有成品的餐车，你们可以直接买过来，然后直接就可以卖了。川香鸡柳。鸡蛋再给我加一个。卤蛋煎蛋。卤蛋吧。卤蛋。还有牛肉。飘上来那个是卤蛋吧？对，这个是卤蛋。好，任何东西都不需要从我这儿买，我都会教哈。不管是摆摊还是开店哈，都是一整套的教给大家的啊。而且不仅仅是说只教大家口味，还会教大家怎么去经营。还有牛肉是吧？对。
不是加什么膜啊，朋友们。好，咱不是加什么膜，我们是实体。